梦会成真，梦会成真。用爱点的灯，照亮了迷途的人，留一些安慰给孤独的灵魂。点灯荧光向生命勇士致敬演唱会，由齐豫、李健富、林宥嘉、佳佳等优秀的艺人与异于常人的身障朋友共同演出，是一大挑战，更是一大创举。在播出两集节目后，今天节目将由视障钢琴家黄玉祥的创作曲《时时刻刻》拉开序幕。众所皆知的黄玉祥，一位视障朋友，不但迎着光在音乐上谱出了惊人的成就，他还逆着光飞翔了起来。玉祥是个腼腆又害羞的大男生，可是他又是个心思细密、善良敦厚的善心人。我们非常感谢玉祥愿意来担任本年度点灯荧光看见生命勇士演唱会的代言人。今晚他会以丰沛的感情与优异的音乐造诣，让在场的每一位来宾都能分享到跟着音符飞翔的激动与喜乐。
谢谢黄玉祥。哇，真的太精彩了。玉祥，感谢，感谢。你听到这个掌声，你觉得我们现场有多少人？觉得、哦、你很为难人家、嗯、多少人？稍微可以稍微透露一下。不行不行、哦、那 我如果猜太少怎么办？那就是他们的错。来，我跟你讲，你是电影《逆光飞翔》的男主角。对，你这边演奏，你开玩笑，没有三万个人不叫演唱会。哦，对、啊。你猜吧，你猜，你猜。对，不叫演奏会。对对对，你猜。好，那就照你说的三万个。哦，是不是？我们有没有3万人的掌声跟尖叫？而且，玉祥，我告诉你，你可能要头要往上抬一点点，因为二楼那边还有好多人、啊、看不清楚。哦、对对二楼那边有好多朋友。不好意思，忘记有二楼的、嗯、我刚刚看到那个玉祥的手指头在这个键盘上面这样飞舞着，心里面突然觉得自己很逊。你说他的眼睛不方便，然后他知道每一个键盘的位置，他知道怎么样去投射他的力量在那个键盘上面。我把睛看我都没法躲了，真的太厉害了。感谢感谢。玉祥，你从几岁开始弹钢琴？几岁哦？快4岁的时候吧。4岁，然后谁是这一路来最为鼓励你弹琴的，陪着你？哦，那就是我父母了。好，那我想今天玉祥哦，主要是演奏，可是我们也很想看看玉祥他的演奏能力，如果遇上了天王天后，会有什么样的火花？这个很期待啊，很期待，对不对？对，我们也好期待，不要说你，我们也好期待。那接下来我们就来欢迎今天我们这个演唱会里面的天王天后。你自己说谁？天王天后啊。天后，我们齐豫小姐。天王呢？那还有我们天王的，我弹一个旋律给大家猜一下好不好？哦，他好活泼哦，你看。大家知道是什么歌吗？哎，是谁？是的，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齐豫、李健步，还有为我们伴奏的是黄玉祥。谢谢，欢迎他们来，欢迎他们。Come on.
谢谢，谢谢玉祥，好棒好棒，他让我们的梦田锦上添花，谢谢玉祥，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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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建富，谢谢。演出前跟演出后就是都是一种很开心的心情、啊、对，那尤其可能跟两位天王天后级的对、啊、前辈合作这样子，对，也是很难得的机会啦。因为梦田本来就是一个非常好听的歌曲，那当然也和声也比较复杂，可是玉祥在前面的前奏加了一段非常感人的接近即兴式的演奏，那中间再穿插一些他的就一些神来之笔，我觉得非常好听，让这首歌加分很多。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一个长处或者自己厉害的地方，就是用在对的用途上面，其实就都可以走出自己的一片天这样子。他刘明，他或许有足够的理由去怨天尤人，可是他没有。他完全忘记了自己形体的不健全，以惊人的意志及绝佳的智慧，开创出属于自己的开阔天地。他不只是顾到自己的努力奋发而已，他进一步成立了混账综艺团，带领着众多才华洋溢的身障朋友，四处登台演出，鼓舞了无数的学生与成年人。在刘明身上，我们看见了光，感受到热。他是本年度点亮生命之灯讲座的得主。今晚我们就要将点灯基金会一年一度的点亮生命之灯的讲座颁发给刘明。看过这段影片，我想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今年的得奖者。对，点灯基金会呢，这22年来一直都做一件事情，坚持的在做，就是积极的把一些让我们能够感觉到生命的光跟勇气、正面的故事跟大家分享。对，好，那我想接下来就要邀请我们今天的得主，也就是刘明先生，我们再次欢迎，来，我们把这个点亮生命之灯的奖项，我们要颁赠给他。这个奖项呢，是由我们的这一个艺术大师王霞君先生啊、哦、所设计制作的，非常厉害。是，我们再次的混账综艺团的团长刘明先生，本节目的发起人。再次谢谢，这么多年来啊，我知道在你生命当中，除了音乐之外，你的生命里面也认识，因为你这个混账综艺团的关系，你认识很多的朋友，现在带着这些朋友到各处去演出，对你来说这会是困难的吗？从以前刚开始可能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到现在我才发觉说我们身障朋友不是能力出了问题，而是机会出了问题，所以我打造混账这样的一个舞台，就是让大家从自卑找到自信。谢谢，我们这次呢颁奖人我们也特别特别的安排，这位颁奖人曾经在刘明呢非常困难的时候，他为他点了一盏灯，是刘明的点灯人，也是他的证婚人，也算是恩人啊、哦。是，所以当然我想今天他的点灯人非常的高兴，因为刘明自己也成为一个非常重要的点灯人。让我们来欢迎这次的颁奖人田玲玲女士。田女士，我相信田女士当初是带着很多的祝福，所以这么多年下来，我相信田女士一定有很多话想要跟刘明说的，想要跟他们夫妻二人说的。你好，大家好，今天真是非常的荣幸啊，能够来参加这个盛会。我认识刘明，我跟他算了算了，已经是30多年前的事情。那个时候外子奉派在华盛顿服务，我记得有一天他告诉我说，有一个很了不起的一个团体，广清合唱团，最主要的团员们通通就是有身体的障碍，当然还有其他的朋友，健康朋友陪伴，所以呢我们就把时间保留了，那么就在华盛顿跟这个刘明结缘。
等到我们回国以后呢，这28年当中，我就认识了陈淑华，就是刘明的牵手另一半。大家可以看得到，他真的是温柔婉约啊，而且他们虽然是中学同学，但是呢，我想追这个淑华的年轻朋友很多，但是他们两个，刘明呢是坐着轮椅啊追个不停，啊锲而不舍，他的就像他在他的事业方面一样的这种精神呢，努力不懈，啊有志者事竟成，终于把他的小学妹啊同学同班同学就追到了，所以我很荣幸在他们经过非常困难的，尤其刘明在这个要得到这个岳父岳母同意啊是不容易的，因为作为一个母亲我很了解，当女儿要出嫁父亲也是一样，那么有很多很多的顾虑，最后还是有志者事竟成，那么我也很荣幸就是见证了他们的这个美满婚姻，而且他们现在有一个乖巧聪明又孝顺的女儿亮亮，今天来了吗？来了，亮亮，所以我在这儿要特别恭喜刘明和淑华，是不是可以亮亮应该要上来一下，陪伴你的爸爸妈妈？亮亮，亮亮呢？亮亮哦，那个我们的你要喊田奶奶，那个钱奶奶，钱奶奶对不对？哦，来亮亮，我亮亮，你的衣服果然穿得很亮。好，来，好，我们请亮亮也跟我们站在一块。好可爱哦，来那个风，对，哇好可爱哦，亮亮你觉得今天爸爸得奖你的感觉怎么样？我以他为荣。哇、啊、亮亮我要送你一个礼物，我要送你，我要送给亮亮一个礼物，我们点灯要送给亮亮一个礼物。什么礼物呢？今年呢我们的 得奖人不止一人，不只是刘明刘老师，是我们还有另外一位得奖人，我们看一段 VCR 是哪一位，请看。刘明的另一半淑华，这么多年来不但默默地推动着刘明的轮椅，帮刘明生了一个活泼美丽的女儿，还经常在没有无障碍空间的地方背起了刘明，背着刘明前往要去的地方。今晚我们就要将点灯基金会一年一度的点亮生命之灯的讲座颁发给刘明的另一半淑华女士。今年非常的特别，除了刘明本人拿到了这个讲座之外，连一直默默在他背后几乎都不出声的这个他的这个牵手，我们也一并的把这个奖颁给他，我们有两座奖，亮亮开心吗？我们知道这个妈妈哈，平常都不太说话，我们今天一定要让妈妈说几句话。对，陈淑华陈女士，这个真的是在我的意料之外，因为他们只是叫我推他出来，我没想到得什么奖这样。你已经推了他将近30年了。谢谢大家，谢谢。谢谢你帮我们照顾刘老师，可以让他做这么多的事情。真的。亮亮很开心吗？我非常开心。好，现在我们就请我们的田女士来为我们颁赠这一个我们的点亮生命之灯的讲座。好，来，谢谢刘明，恭喜。好，这第二座的讲座颁给她的牵手陈淑华女士。这个奖项是成双成对，对，恭喜你们两位，祝福你们家庭美满长长久久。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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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再次的谢谢田丽女士，恭喜恭喜恭喜两位。那现在哦，亮亮你要帮爸爸妈妈做一件事，因为爸爸还要再唱一首歌哦，那手上拿着这个讲座也不知道怎么比才好，所以你先帮他保管。那妈妈呢，因为两只手要推轮椅，所以你也要帮妈妈保管哦，所以你麦克风给我，两个讲座你先抱着，走路要千万要小心，
好，接下来我们把时间交给刘明，刘明老师，太太留陪着吧，太太留下来陪着他，一起来我们演唱这一首《小丑》，掌声鼓励。声在欢呼之中响起，眼泪已涌在笑容里，起舞时欢乐送到你眼前，落幕时孤独留给自己。是多少磨练和多少眼泪才能够坐在这里，失败的痛苦，成功的鼓励，有谁知道这是多少岁月的累积。小丑，小丑，是他的心酸化作喜悦，呈现给你。掌声在欢呼之中响起，眼泪已涌在笑容里，起舞时欢乐送到你眼前，落幕时孤独留给自己。是多少磨练和多少眼泪才能够坐在这里，失败的痛苦，成功的鼓励，有谁知道这是多少岁月的累积。小丑，小丑，化作喜悦。乐队老师，我们暂停一下好不好？最后一句我想邀请各位现场的贵宾一起来唱，会不会唱最后那四个字，呈现给你？会唱的请举手一下，有举手的都超过40岁了。我们一起来唱好不好？呈现给大家，谢谢点歌，谢谢。哎呦，哇，点灯的节目还真不错耶。中山堂今天有林宥嘉，还有谁呀？混账综艺团，这个人是谁呀？哎，你这个人走路怎么不长眼呢？你啊，小姐，对不起，你。请问你要去哪里呀？这是错的，我们只是眼睛不方便，耳朵听得见，所以跟我们说话的时候，请不要突然很大声，会吓到我们的。
小姐，请问你要去哪儿啊？啊，我要去，我要去捷运啊。可是我今天不知道为什么我找不到那个路，我过不去啊。啊，捷运呢、啊？我告诉你、这里啊，你看都在修路，我看不到。也不对呀、也那个路障也都没有弄清楚，难怪你走不过去。你从这里走，你一定会撞得满头包。那边走不行了，走，我带你往这边走。这是错的。如果我们想要帮助视障的朋友呢，引导他前进的话呢，请让他抓着你手肘上方的位置，慢慢的走，同时要经过他的同意。你在哪里啊？我在这里，我在你左手边，所以好，谢谢谢谢，这样谢谢，这样走可以吗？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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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可不可以慢一点？不好意思，我平常性子急。对不起啊。好。这边有一个台阶。这也是错的。我们跟视障的朋友一起走路的时候，记得一定要提前引导，出声告诉他前面的路况跟状况。像这样的阶梯呢，一定要告诉他大约的高度或是几阶。这边有一个台阶。哦，一个而已吗？一个台阶，然后不会很高。哦，好，谢谢，谢谢，可以了，谢谢。这边有一个位置，来你坐。不，这也是错的。我们要引导视障朋友坐下的时候，千万不可以推他。您可以把他的手抓着，告诉他座椅的位置在哪里，让他自己先了解坐下来的状况安不安全。小姐，来，你的有一个位置就在你前面啊，左手边这里。啊，有，我摸到了，谢谢你。这样坐。这边已经是捷运站了吗？对，我们已经在捷运站里面了。好。大概，他说大概在一分钟就，捷运来了，捷运来了，捷运来了，来，我带你过去。不用，小姐，我自己就可以了，我这边我已经可以了。没关系，我带你去。不用，小姐，不用麻烦了，我可以自己过去。我带你去啦。真的不用了，我可以自己过去。你烦不烦的？我也要搭捷运带你去，你干嘛不跟我走啊？好，那你手借我扶一下。是吗？这样多好相处。你是不是忘了告诉我要下楼梯啊？小姐。有一个台阶。谢谢。好，对，不好意思，原来你也要一起坐捷运啊？对，车来了，快点跑啦！你慢一点，小姐，你要体谅我，我实在看不见了。好啦。今天在座的各位跟我一样，我们重新了解了生命。可是我觉得不止这一点，我觉得今天公益的定义都已经被重新刷新了。因为今天整个活动的发起人是我们的生命勇士，他们因为受到了点灯基金会的帮忙而想要重新的回馈给点灯基金会。我觉得斗哥，这个是不是没有比这刻再感人的？是不是真的？这是我们的张光斗，斗哥。我觉得很多人喜欢问我们做公益有什么感想，其实今天真的有一些新的感想。做公益让我们走出了自己的生活那口小小的井，我们出去接触，出去看到跟我们不一样的人生，我们因为这个接触的过程让我们自己变得更好。作为一个公众人物，能够做一点小小的公益，能够唤起更多的人注意某些事情，甚至于改变某些事情，让整个社会变得更好，受益的还是自己。所以其实我觉得今天对于公益我得到了一个很简单的结论，就是你要别人喜欢你，你一定要先喜欢别人，你要别人帮助你，你一定要先帮助别人，自己才会过得更好，非常简单。所以是不是在座的各位今天都是公益的推手啊？那今天这首歌，我要献给今天所有的生命勇士，因为他给我们启发，他们让我们感动，让我们变得更好，他们鼓舞了我们。这首《You Raise Me Up》送给所有的今天的生命勇士。
When I am down and all my soul so weary, when troubles come and my heart burden me, and I am still and wait here in the silence until you come and sit.谢谢所有的生命勇士，谢谢。孤独站在这舞台，听到掌声响起来，我的心中有些感慨。多少青春不在，多少情怀已更改，我还拥有你的爱。好像初次的舞台，听到第一声喝彩，我的眼泪忍不住掉下来。经过多少失败，经过多少等待，告诉自己要忍耐。掌声响起来，
生命勇士请上台。同时我们要在这里感谢这20多年来一直支持我们鼓励我们所有的点灯的朋友，也要谢谢台上的为我们演奏的老师们。是，我们要谢谢最辛苦的老师，也就是我们的音乐总监涂莹老师，还有我们的吉他手杨腾佑老师，小提琴手李琦老师，贝斯手也就是阿娇老师，鼓手Alan 老师，还有我们今天要特别谢谢郎祖云，因为他是我们这个晚会的总导演，戏好不好看呢？谢谢，谢谢阿郎，还有谢谢我们台前台后很多辛苦的志工、义工跟工作人员，包括我们的画面的行程，在摄影的摄影师，所有的人，还有在台下的你们，谢谢你们继续鼓励我们、支持我们，好不好？这是一个多么美的画面，多么难得的画面，希望以后我们办活动的时候你都可以来，好吗？我们一起唱哦。好像初次的舞台，听到第一声喝彩，我的眼泪忍不住要下来，整场演唱会对于我们来说是被感动的，是被启发的。就像今天佩霞也说，我们今天是来点缀的啊，是由他们这些生命勇士来发起的一个音乐会，然后我们是来帮忙完成的。譬如说刘明，譬如说魏一群唱歌，我觉得真的唱他们的原来的声音就非常好。然后像志贤，我觉得他其实是很有这样子的潜力的，他也曾经参加过比赛，也得过第一名。那么在今天，我觉得可能点灯提供给他们一个更比较，就像您刚才说的，更专业的一个精致的一场演出。那在这样子的演出下，其实更可以衬托他们原来的潜力。忍了很久，刚才一直没忍住，也不好意思。我觉得，就是像他说的，像琪姐说的，其实我们正常人其实在身心方面也是都有很多障碍的，他们是我们学习的榜样，真的很感动。我们在当中就被感动了好多次了，已经感动了，非常感动，真的非常感动，永不放弃的精神。我一开始以为就是公益的那种活动，可是就是把那个就是现在生命都是跟演唱者合在一起，然后会给大家不同的感受跟体那个，这是有启发到。那我个人也非常谢谢他们，我谢谢他们能够在某些重要的时刻点亮起那个生命之光。很多时候我们自己碰到问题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啊，
铺天盖地，但是每一次只要一看到他们，你就会觉得说，哎，我们的事情算什么？那谢谢他们不断地站在台上提醒我们这一点。我们俗世的眼中看到他们好像缺少什么的人，事实上他们比我们都还要饱满，比我们都还要。就算他不能多长一只手或多长一只脚，或者是说真的重见光明，可是我们都看见他们在背后长出了一对翱翔的翅膀。所有人都非常非常辛苦啊，大大小小事情太多的事情要做，可是我相信后面有那股力量在，那个力量就是我们的这次节目的重心哦，就是点灯荧光，一定要迎向光明，我们一定要看见台湾社会有非常非常多的生命勇士哦，他们无所不在。那我觉得今天整个演出就像我说的，一场启发，一场感动，那希望能够带给更多的朋友同样的启发，同样的感动。虽然我们有限的人来，因为大概只有1000个人才能够进到中山堂，可是我相信透过网络的传播，乃至于将来点灯的播出，甚至于有需要我们都可以送到别的地方，很多地方给一些少年监狱啊各方面的人看，我觉得这才是我们办这个活动的最深远的意义。感谢所有的朋友情谊相挺，点灯基金会于3月6日完成了点灯荧光向生命勇士致敬的音乐会。在活动结束后，由本次活动的代言人齐玉代表主办单位的团队将盈余款项送到台中的惠民学校。好，他们就是那些老师给他出数学题目，好，那他们就会把题目用点字机打在这个纸上面，他就可以摸那个题目。你好，你好，你可以给他一个拥抱，没关系，老师。我伟大的老师，伟大的老师，哎呀，老师很好啊。我在教什么呀？这呢？国语，国语课，国语课吗？对，国语课。哦，你好，那怎么念呢？来来来，这边，你来这边。成立于民国45年的台中私立惠民盲校，是以基督教博爱精神所创立的特殊教育学校。60年来，免费收容视觉障碍及视多重障碍儿童，透过完整的国民教育、生活等训练，希望培养孩子独立生活的能力。愚人女用餐。啊，好，谁要跟奇遇姐姐吃饭？我又来了，我又来了。欢迎你下次再来，你要幸福哦。好，谢谢，你们都要幸福哦。好，谢谢。因为这次这个点灯荧光演唱会，有我们这个全体的，就是工作团队，有一点点小小的结余。然后斗哥就建议我们说，台中的惠民学校啊，一直都是靠自己的力量去帮助这些孩子，所以我们很高兴有这个机会能够献上一点小小的心意来给这些孩子们。谢谢，还有这个校长的发心，很令人感动。我有听过校长的故事，所以很棒很棒。然后。这个是我们这个点灯所有的这个工作人员的这个的心意。然后我的朋友呢，知道我们今天要来，所以他又再送上一份他的心意。对对对，他也有这个10万块钱要送给所有的孩子。哇，谢谢！他也希望能够帮助孩子，所以他有这个机会，他觉得他很开心。两笔钱一样的数字，所以变成一个双十。双十，很棒！谢谢，谢谢校长，谢谢你，谢谢斗哥。